當一首歌是長歌詞出 PPT 時，都是要分開2至3張圖使用。但當背景影片是長片或較多移動物件時，會出現去不到片尾或畫面重複情況。這可以將3張 PPT 圖合併為一張動畫 PPT 圖。首先要將歌詞放入同一張圖內，按上方功能欄動畫鍵和動畫窗格，右方出現動畫窗格。第一句歌詞因出圖已出現，所以選消失動畫。第二、3句歌詞是之後出現，所以選出現動畫。要留意3句歌詞的出場設定次序，做好3句詞之後，右邊動畫窗格會出現3句詞的設定。先試一試，就發現第2句詞出現後沒有消失。這第2句詞就要新增動畫加消失動作。這第2句詞多了一個動作，也要排好第2句動作次序。還有每句右邊都有一個小設定要注意，設定動作是按自動或按鍵進行。再試一試，成功就可以將3句歌詞疊起就好了。雲端連結內還有其他樣本可供參考，如製作崇拜 PPT 有疑問，可找我提供支援。